要给台北做啥？哦，我想要做七里香慕斯蛋糕。啊？七屁股慕斯蛋糕？哎，不愧董事功力哦，就有创意。你这根本就是黑暗料理嘛。嘿，你把刚拜托哎，我过七里香不是鸡屁股啦，是月菊花。月菊花，你怎样？啊，是讲会有爸爸这种想在要拣这种啊？因为月菊花是俊杰特别摕来给我照顾的啊。你想啥？无啦。天、啊！既然无光，去做巴肚呀？哎、欸，你大概来这给我白吃白啉，你都不拍死了。我唔是咧白吃白啉哦，我是咧改斗三工。你卖叫我是讲，我平常时啊是一个打击犯罪、揭露事实的记者尔。其实我真正身份是啥？专业试吃员。我已经是美食的俘虏啊嘛，若是无做出上好的新产品，我绝对袂放弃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你有新 idea？ 我新 idea 是你给我，我想要做七里香慕斯蛋糕。七里香？嗯，是我迄届给你的迄个七里香。欸，你会当为哦，这是我生活当中的代志，改变成是创意的来源，欸，不简单嘞。而且哦，蛋糕名嘛是好玩嘞，伊就叫做爱情的俘虏。因为啊，每一个哦，只要食过蛋糕的人，一定拢会臣服在伊美味之下，变成伊的俘虏，就参照人家人的爱情感款。收购必死猪！哎呀，先别这么紧张啦。下这篇报道的记者吼，各报社哦，我真了解啦。哎，应该你有贵，关系袂歹哦。因定三不五时，恁拍高尔夫球啦。也唔过，这照我这看吼，伊真侪字面都是听说、啊疑似、传闻，这表示讲话无直接证据啊，真个是假的。我知影。所以我想要请你替我写一份澄清报道，干咪？好、哦。对啦对啦，才澄一份就对啊，想我建议干嘛？交给你喽。啊，我知。了解，搞啊。兄弟，多谢。没啦。你是唔通误会，我只是讲你人面宽，并无讲你甲中上一篇这篇报道有任何的关系。当然跟我无关系啊。我想一定是恁一品哦，伫个生理场受过强势，唔知影得着着什么人，对方就用这种方式啊来报复你，就是讲这届问题这么紧就解决，算是恁好运，后届可能就不是这么好处理啊，恁也较顺利。到时阵若是拄着，就搁讲。我只不过是希望遐心术不正的人，让因知影讲我已经遮个周围状况啊。不过若是对方受过超过，我为着要保护我厝内底的人，还有公司，到时我一定会付出代价。安尼，咱就莫讲公司的代志，讲拍球就好啊。好啊。啊，想讲讲着拍球哦，你拍十几年啊，我若真正要甲你比，我是比袂赢。不过，那是王讲的，我是专业的。就参照你拄只迄推杆，我一看就知影讲这问题点伫倒啊。安尼，你讲看麦，我了解问题出伫咧倒位。真简单啊，球的路线有当阵哦，不是参照阿伯想的安尼，不可能讲完全照阿伯的意思去行。你敢知为虾米？因为你人无钱。